OK 吼，好，安尼我先家己留下。来，大家带落，啊，甲平好后边。好，我等你哦。你好啊，安尼咱先干饱啦。老师可以借我尺吗？一定要用尺就对了。你嘛好啦，好呀，没有，我这里吃。先请那边吃一点。然后你的打咖啡，这样哦。可以了吗？你们可以了吗？很好。不用这样敲，小小力就好，滑过去就好了。加油哦，加油哦！好，你大家都是安全的过河哦，真的哦。我伫厝顶甲碰瓷开讲真好，第几句？起厝无对。来，第一句，我伫厝顶甲碰瓷开讲是啥物意思？敢有人会晓？好，你讲，等下先看法都有无？敢有人会晓？好，你讲出来。安尼第二句是啥物？杜君仔介意伫菜园起厝。秋云喜欢在花园里盖房子。嘿，蚯蚓叫做狗棍啊，基础就是盖房子哦。来，刚才小记者有一个印象的，好，来第三组有人要念无？好，来你念看麦，你是做念看麦。大家注意听哦，注意听哦。我伫中后，这是甲恁的线索有关系哦。你若无注意听，你就找无哦。来，第一句是啥物？树啊，跳，一下，水牛。好，第二句是红手球，热天来七草。好，第一句，树啊，拍跳一只水牛，敢有人知影是啥物意思？啊，下巴周围有水牛。你讲。凉亭旁边对不？在哪里？那边吗？在下面。好。水牛在哪里？学校的水牛在哪里？哎，后张是头前。好，大家会记哩哦，这伫厝的所在，我即摆甲大家讲的拢是一寡线索哦。过来，红手球热天来佚佗，敢有人知影什么意思？红绣球是红色绣球花，就是你们知道那个小小的红花，它拔出来会有蜂蜜的那个，会有花蜜的那个。我知道。好，你知吼？对，啊，迄是生灰白的，迄也是红绣球，对啊，两一摆，红绣球。好，红绣球伫倒位？校长室头前遐有几排？好，红手球我已经讲第4摆啊，红手球伫校长室头前有几排，这是一个线索哦。好，来最后一组，你的语句是啥物？好，来势。来第一句，请对我念椰子树，徛位边，
敢有人知什么意思？阿弟，椰子树是什么？椰子树。啊，徛是什么？站着嘛，哈。啊，卫兵是什么？卫兵。椰子树站卫兵。椰子树学校倒位有椰子树？我根本都不会赢。敢袂晓？你互大家看，星星安怎念？星星，用心，心经灵应。嘿，搁一摆，星星，用心，经灵应。灵应是啥？龙眼，龙眼，嘿，迄毋是哪？啊，手，蹦，啊，蹦，啊，蹦，啊，手，蹦，哦，哎，奖励赢出个来，手，蹦，啊，手，蹦，啊，手，蹦，啊，蹦。蹦，手，啊，一，嘿嘿，恭喜你，得一条啊，蹦，手，蹦，蹦，拍势，蹦，啊，嘿，不对，蹦，啊，手，蹦，啊，蹦，啊。手，蹦，啊，手，